莎士比亚说，时间会刺破青春的华美精致，没有什么能逃过它横扫的镰刀，但有一样东西却不会被它的镰刀收割，那就是我们的友谊。而我和我们都是这个时代里自己渺小又难的存在。你不知道生活在什么时候就改变了方向，在世界末日里，平凡地图之前，让我陪在你的身边。